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蔡。今天一辆 Q5检查行驶当中后面有异响，现在我们试车来听一下，然后发现底盘磕的右后轮，就这种颠簸路面磕的，而且有频率性的异响。现在我们回去举起来看一下。看一下，它这个脚踏板真的没办法举车啊！看一下，现在试车回来了，然后的话发现它加了一个电动踏板，然后现在挺难的，这个车加了不好举车。倒啊！现在想办法，看怎么能给它举起来。哎呀，看一下。只能把脚踏板打开，然后让它伸出来，才有办法找位置顶啊，不然的话顶不起来的这个。哎呀，这个害死人了。现在我们怀疑是减震有异响，现在我们把轮胎拆下来减震看一下，看能不能看出问题来了。推喽！根据我们试车的话，感觉应该就是这个减震这里发出来的声音。现在为了确保这个不会判断错误啊，我们还是把它拆下来看一下，看到底是不是减震的问题。因为凭外观的话是看不出来的，因为以前也有遇到过这种减震上面的螺丝松动了导致的异响。现在拆下来马上就可以看到。哎，就这个东西。好，就是这个导致的啊，就这个减震的这个顶车胶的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，这里面坏了啊，导致的这个异响，就是它了，换它就好了啊，这个就是因为在烂路颠簸的时候，它里面这个胶套可以上下的移动，然后发出的这种撞击声，就是因为它啊。